开，散开，散开，散开，快！笑什么？有什么好笑的？花山节是一个非常严肃的节日，我作为一个债主，我绝对不能容忍我的寨子里面通通都是剩男剩女，包括我自己。这几天呢，有几位洋哥洋妹在我们寨子里，不要再让我告诉你们这个情况是多么的紧急，大家一定要争取把自己的花包头和花腰围送出去，好吧？接下来就来看看这几位洋哥洋妹。大家知道我是谁吗？哈利波特。对，我就是来自英国的哈利波特，邱傲文。我比电影里那个哈利波特可帅多了，是不是？是。我骑着这个魔法扫把，从英国霍格沃茨魔法学校，经过德国、波兰、乌克兰、希腊、伊朗、尼泊尔，一路飞到苗家的花山节。苗家做客，酸鱼酸肉，加酿米酒，飞鸽溜溜。我的魔法扫把在歌声中变成了一把湘西的竹扫把，我要把它献给这里最美丽的阿美，让我们一块儿骑着它，沿着汉语这座彩虹桥飞到全世界，让所有的朋友都为我们的爱情一起甜蜜，一起快乐。有人要跟我来吗？有没有啊？有。哦，没有。那没有的话我就收了。可惜了。没关系，还有我。你是？我就是来自比利时的丁丁文斌。他呢，他是我最好的伙伴小白雪。不过小白雪来到苗寨以后变成了一只苗寨小黑狗。什么？小白雪说，大家好，我是湘西小白雪。收。我经历了失恋33天的苦闷，决定去寻找那些年我们一起追过的苗寨小阿妹。我在比萨斜塔找到了一把钥匙，打开了埃及金字塔的大门，哇，穿越太平洋来到万里长城，一路来到美丽的湖南苗寨。什么？小白雪？什么？他说就是这儿了，小白雪帮我找到了我的另一半。有人愿意跟我还有我这个苗寨小白雪一起去冒险吗？还是没有啊？那还是没有的话我又收了，我特别满意。难道本寨主注定与杨哥无缘？怎么是个女的？还是我们本地的妹子？为什么还戴着面具呀？哟，原来你是一个洋妹子呀！这个面具倒是挺漂亮，让我想起了歌剧魅。对，大家好，我就是歌剧魅影里那个妹，人称歌剧妹白丽莎。我是一个背失了魔法的公主，宅在悉尼歌剧院沉睡不行，
一天一个神秘的歌声将我带到湘西鸟寨，那歌声让我睁开双眼，我看到了太阳出来照白云，金花银花滚下来，金花银花我不爱，只爱那个好人才。在鸟寨歌声中，我听出了欢声笑语、勤劳热情、太阳月亮友情、爱情。我的白马王子，哦，不是，是我的黑牛王子，正骑着苗寨的大水牛向我缓缓走来。我的黑牛王子，是你吗？是。什么？没有人答应啊？那我又收了，我还有个弟弟。可惜了，我阿弟呀最喜欢会唱歌的妹子了。何人耍的狮吼功？大家知道我是谁吗？我就是来自马达加斯加的狮子小女王雨赛亚，生活在非洲美丽的大草原，我跟我的朋友每天欢乐歌唱，尽情跳舞。但是我们发现地球另一边传来的歌声比我们还大，什么情况？于是我跟我的朋友们历经艰险，排除万难，找到了歌声的源头，湘西苗寨。据说我们的旅程被拍成了电影，可是没有人给我们出场费。苗寨的小背楼、吊脚楼，让我想起了非洲祖先的棕榈帽、孔雀石，就像回到自己的家乡。有人爱小清新，有人爱翡翠女，在这美丽的苗寨一定会有人喜欢我这只爱唱爱跳的小女王，有没有？有，这回啊还真有，就是我弟弟。这个小女王，我问你，你愿不愿意做寨主弟媳妇儿啊？愿意。太好了，阿弟快来娶你的洋媳妇儿。我们寨子里的问题圆满解决了，那本寨主呢就只能代表我们寨冲出寨门，冲出国门，乘着汉语桥去寻找我自己的幸福了。阿甘妹们，我们唱起来跳起来。